芝麻般的小果实竟然有着如此大的作用。这种神奇的植物就是清香。清香是一种苋科清香属的一年生草本植物，全株无毛茎直立有分支，常见于田野、路旁和荒地，辨识度很高。你知道吗？它不仅仅可以作为草药使用，而且种子还可以用来制作美味的香料。经验丰富的人们会采摘清香子回来晒干，然后使用木棒轻轻压出黑色的种子，拍打掉落在白纸上，收集起来后倒在无水无油的瓶子中密封保存，就可以随时使用了。平时常常穿针线的老人会拿清香子来煮猪肝，你们知道这样的妙用吗？除此之外，它还可以用于制作香水和香皂。清香子虽然常见，但它却有着意想不到的用途。如果在户外遇见，千万不要错过了。你还知道哪些清香子的其他用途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见解。